高铁延伸宜兰站址的选择从原本4个点变成6个点，而新增的2个站址都是在宜兰市内，分别是在宜兰站的南侧，还有县政中心南侧。国民党籍议员就认为这是徒增困扰，因为地点的差异不大。那民进党立委就反驳了，说考量到宜兰站的站体32米高，而且路窄，转弯的半径也比较小，高速行驶的危险性高，所以才提出了南移方案。临近县民大道中山路，马路两旁土地几乎都是农地。不过临近宜兰火车站是块腹地广大的开发区，也是民进党宜兰县议会党团共同推出的高铁延伸宜兰方案5宜兰新站。不过有前宜兰县苏澳镇长认为差异不大，而且共站不共轨，还不如宜兰站。两个第五第六啊，都是在县政中心，一个左边一个右边嘛，没有意义嘛，都南侧的一个左一个一个前一个后嘛而已。他将来在整个建造的时候，可能共站他不能共轨呀，他必须要另外一个设个铁轨。另外还有交通部拟定的第六案，位在县政中心南侧，在环市东路台九线附近。这区块附近的农舍农地居多，呼声也很高。不过还是有议员认为这是政治凌驾专业的方案，因为路窄面积小，还不如县政中心站。路中路遐面积伤小啊，你好，你拖落来甲挖去县政中心家，第六案甲县政中心差不多啊，结合嘛。宜兰站的站体以后会是32米高，林森路跟宜兴路啊又是那么窄。在速度上，假如要提高，也蛮危险的。所以有人在想说，是不是往南移？不过，高铁延伸宜兰监督联盟对于新增的方案却是乐观其成，认为现在的站址都没有看到完整的可行性评估报告，提出来的站址都是先射箭再画靶。监督联盟立场很简单，3个：第一个公民参与，第二个资讯公开，第三个选址透明。不管你设在哪一个站点，我们都要求这一些。交通部长王国材表示，会倾听民意，所有的新增方案都会纳入考量。宜兰县长林姿妙指出，县府主张的县政中心设站立场没有变，希望中央紧速核定，协助发展宜兰交通建设。记者黄略、谢晴文宜兰报道。